好，台中市太平区这个建筑工地呢，经传有工人被电击当场失去生命迹象的意外。那么肇事的主要原因呢，竟然就是掉在地上这一个砂轮机。我来。啊，哦，要这东。工地的工人解释呢，当时这名工人他在使用砂轮机作业的时候呢，因为他旁边使用的延长线其实已经相当破旧了，外面包覆的这个塑胶绝缘体呢都已经破掉了，但他还继续使用。因为我们这样把手摸，正好是塑胶，他因为这他那一只是整只都铁的，哎，呀，所以再等等，哎，对，它比较容易触电嘛。对，然后这个如果塑胶的是本身塑胶是绝缘品，加上它的砂轮机呢也没有这个塑胶握把，造成它这个电线在漏电的时候呢，刚好传导到它的这个砂轮机上头，让它当场哇了一声，直接倒地不起。不知道因为短路就跳，哎呀哎呀，电到就短路就跳掉了，跳掉问题是。他当下就变电，那么其他工人赶忙上前去帮忙，并且打电话叫救护车送医抢救之后呢，幸好人有救了回来，目前还在医院里头用这个叶克膜抢救治疗当中。那么以上是在台中现场的最新状况，再把时间还给台北棚内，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新闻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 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